有一个小问题，可能要麻烦沈医师来回应一下。这个在评论界，你的小后辈陈辉文同学最近的一个说法哈，做这个前辈，简单回应一下。韩国瑜，好，辉文说，韩国瑜，你只要证明两点，你就当选了。好，好，陈辉文说，你就赢了嘛？这两点哪有那么难呢？到底是哪两点？只要做到，韩国瑜就可以当选2020中华民国的总统。第一点，你证明你跟蔡总统有什么不一样？第二点，你跟马总统有什么不一样？把这两个讲出来，你就动算了。很像，很简单，但听起来也很难呢。不是啊，这个一点都不难。我觉得陈辉文老弟哈，这个逻辑是出奇的简单，因为这个不用证明啊。是，我跟你讲，三岁小孩也晓得韩国瑜跟马英九是不一样的人呐、啊，对不对？一个正经八百的哦啊，一个哈就是少年轻狂到无天无道哎，还有那个韩国瑜跟蔡英的不一样，那更不用讲了。一个是辣台妹，还有一个是什么？是就辣台妹的相反，这个还要证明？我就搞不懂了。陈辉文的意思就是说，蔡英文有很不可取的地方，马英九有很不可取的地方，但是他们两个不可取的是不一样哦，有两套。那韩国瑜说，在这两个方面我都比你行，那你就当选了。这个就难在这里，你知道吗？因为为什么那个去年选举的时候，民进党会全面大败，就大家都忘掉了，就是讨厌民进党这个党很大，讨厌民进党哦。那讨厌民进党的内容，今天是不是还在？还在啊，哦。但是大家想起来哦，好像算了吧，也没那么重要了，因为哦，反送中啊，还有韩国瑜这个两个因素压过那个。所以现在你说不重要，但是我觉得蔡总统跟民进党的操盘者心里头是担忧的，是因为这个如果在这个火如果再燃起来，如果大家再想起来说，嘿，我们当初有多讨厌民进党，是那个被我讨厌的民进党还在呀，哦，那我们不是完了吗？我们就会一路下坠。现在好像蔡总统的支持度也有一点往下坠的味道哦。是，但是我认为民进党这个担心是应该的，这个就危机意识嘛。但是我认为不需要太担忧了，因为想到民进党的令人讨厌，回过头来你没有什么好选择哦，就好像郭董说我们要下架蔡英文啊，但是你又不支持韩国瑜，你这两个只能有一个选择，所以那些想起来说民进党有多令人讨厌的人，那回过头看韩国瑜啊，这个不行，所以算了。还是回去民进党 OK 好，又变成我们常讲说基于所谓避险心态的防御型投票了哈。Uncle，对你的议题，你是医生，麻烦你带起你最专业的问诊工具，叫做听筒。白白胖胖到底是一种好的生理现象，还是不好的生理现象？我问一下哈，最近白白胖胖说吵得沸沸扬扬了哈，白白胖胖起码没逮没几个烧到大老板徐旭东了哈，人家问他了哈，他幽默表示说我也白白胖胖的啊，一语化解敏感的话题了哈。那他因为去参加他旗下公司的这周年庆的大会了哈，他用所谓选举。好，民众看选举跟消费的反应有两种，一种是选举到了我就通通不消费，好，给他岔洗；另一种是因为有选举更热闹，反而大消费，哦，增大加大消费的力道。他说，不管哪一种看法，他认为民众的眼睛是雪亮的，相信大家明年会选出最好的总统人选了哈。那当然，国民党的一些像发言人就会讲说，没有啦，白白胖胖是说讽刺民进党。假贺、请贺、隐贺，这大官，假个大家拢 UCC 白白胖胖哈，对照的是平凡老百姓的又黑又瘦了哈，这是后来这个发言人相关八座的一些说明了哈。不过黄创夏还是很可恶了哈，他说这位哈，这个人胖胖的又白白的，我一直是非常非常尊敬他。韩国瑜、叶元之，你们要怎么说？这位叫做中华民国第十二任总统，叫做蒋经国先生，说他也白白胖胖的，然后创下这样手板，蛮有意思。他说善政变成来善后，叶元之、元之变专门变成元之，把话圆一下，就有人信啦、啊。不然你是要安怎了哈？对白白胖胖说，到底可不可以接受相关发言人事后的这个元之的说法，包括善后的这种补强，你同意吗？我部分同意哦，部分同意。后来请加购。我觉得这次绿营哈对白白胖胖的反应是有一点过度。过度。我觉得韩国瑜哈的意思没有那么难看难听了，因为就是讲加个肥肥哈啊白泡泡哈啊看起来水水啊跟摸起来跟嫩嫩哈，
这个都是好意思啊。那到底都是好还是坏，也要看时代，也要看背景，也要看是谁。如果你是唐明皇、杨贵妃的时代，打个嘛不要那杨这个艳瘦还肥啊，对不对？有人说杨贵妃你肥啊，你这个是武术伤，没有啊。哦，你看18、19世纪所有的西洋的洋的那个油画，画女人呢、啊，每个都白白胖胖的，几代丰盈啊。哦，对，打个嘛不一定啊，不一定哈。还有你看一个妈妈抱着这两三个月的小孩，然后亲戚朋友看，你看我年纪的这水啊，啊，大家讲，哎呦，你老母嘛，真够饲个这囡啊，那白白棒棒啊，对不对？那个都是好话，都是好。我觉得韩国语的意思就是讲吼，你民进党哦，你志向好贵啦，啊，不偌认真，啊，不偌黑吼，啊，都安尼棒白白胖胖的啊，人家啊，你们还是在执政，尤其是。好多人都说是针对那个郑文灿呐、啊，我倒必须哦，不能对文灿吧？文灿就变名。我倒是觉得郑文灿哦，变名也好，他为什么胖胖的？我觉得应酬过多啊，跑摊过多啊。一波文东了，一波文东。对啊，为什么？哎，运动的时间都在跑摊啊。如果你中了跑摊的走路也是运动的话，那就有运动了。我觉得作为国家领导人，郑文灿算是政绩优秀。将来也很多，很有可能他是大哥，甚至不是二阿哥，已经升到大哥了哈。对，但是这样作为我们未来的领导人，我是担心的。你有空去研究两岸政策吗？你有空去研究总体经济吗？我光是你吃饭的时间让你长得这么胖，我觉得你就绝对没有时间去做细腻的研究。你如果导向这个方向去讲的话，我觉得韩国的讲法。没什么不对啊、okay. 但是韩国就是用很简短的话听起来哈、哦，送的人叫上送啊，阿没送的人就去挑毛病。我觉得白白胖胖没有那么严重，没有那么严重。好，这是沈医师 uncle 的观点了哈。回到这个佩君议员这边了哈，大家都知道韩国瑜市长是非常具有个人所谓领袖魅力的一个人哈。但有人说领袖他真的是领袖吗？我答。不计较这些用词，但你不得不承认，他的确有他的魅力了哈。这个国民党以前有一位叫何鸿荣先生了哈，他最近一个说法说，国民党迁台以来最强的哦魅力型领袖何鸿荣说，韩国瑜的魅力已经超越过马英九马总统了哈。OK， 这是他的说法了哈。我去网络上找一下什么叫做魅力型领导的 charismatic leadership 哈，当然有很多优点哈，就是他讲话的魅力非常强。比如说马丁路德金恩博士用一句话说，我有。一个梦想 ，I have a dream， 就表达了无穷的深意了哈。他说，这种人善于利用符号、类比、比喻以及故事进行沟通和交流。他无畏风险，是一个天生的乐观主义者。他具有强烈的反理性、反传统，往往被视作异端了哈。当然，有没有特色？有，但也有什么隐藏很多的缺点。记不记得大家以前也说，陈前总统喜欢台湾戏霸你一来。第一靠的所谓 charismatic leadership 是一个非常具有魅力型领导的。你看他在那演讲场，那安尼好啊，好，大家讲好，讲无好嘛，就爱好。哇、哦，那个很会接话，我每次看到那个印象都还非常深刻了哈。好，我们再往下看哈。OK， 那这个国政善后团哦，累翻了。李正浩报说，韩国瑜压根看不起你这些国政顾问团的人哦，韩国瑜根本看不起国政顾问团。国政顾问团明明说要开政见发表会，好好用政见发表会，结果韩国瑜根本不先研究，到了现场才看准备的稿。只说韩国瑜根本不信那一套，他用他自己的方法来做政治的攻防，做特定概念的诠释哈。很典型是魅力型的人了哈，他不喜欢用那种文书了哈，这么一那第一条第二条这样说法的人了哈。OK， 在这部分我在您回应之前，我再挑战一下我过去很尊敬但我现在有点保留的张善政张主任了哈。有本书叫做《未来总统学》，好，解构魅力领袖的品牌策略。我自己学品牌的哈，这是另外一位同业，以前在这个非凡主持节目一个叫没有忘了他写的了哈。OK。张善政在这书里面写一段这个叫做引言，他说，我们一起来验证政治领袖们是否经得起检视。他的内文就在讲说，是你空有魅力，但是魅力以下那个真正老百姓最需要的实力是什么。你写的这句话我非常赞成，我也希望有空你也跟中华民国的选民们检视一下，你现在全力推荐的韩市长，在他的魅力下面的实力是什么了？哈，佩君怎么看这件事情？
先从郑浩那里讲起好了。我觉得最近包括一些青绿民粹，然后还有像郑浩这样的评论，他说这个韩市长看不起国政团。那我昨天看这个杨秋兴前县长也说，这个他本来不想选，是李佳芬逼他选的。然后我听到青绿民粹说韩国瑜每天睡到九点了。我觉得政治评论要基于一个事实，或是你有相当的证据啦。以上我举的这三个例子，基本上除非你睡在他家，或者你是韩国瑜本人，不然你不可能有足以支撑你的证据让你做这些发言。你怎么知道韩国瑜睡到九点？你怎么知道他不想选是李佳芬叫他选？你怎么知道他看不起张善政？所以两个可能嘛，第一你住在韩国瑜家，不然你是韩国瑜本人，不然就躲在张善政的肚子里的猜测而已。那我觉得如果是政治评论没有基于相当程度的证据跟事实，只是你觉得你感觉，我觉得这个是没有公信力，基本上也不用太大琢磨的讨论。那至于大家最近在讨论说，究竟韩市长的这一连串发言对年轻人到底有没有吸引力，我不敢讲说对民调一定有正面的影响，但是我从两个我们已知的事实去看。第一是我不同意玉慧姐刚刚说这个叫道士跟塞公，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座谈会各位应该都很清楚，去踢馆的人很多，那个提出的问题，如果我们是当事人，可能一听还会有点头皮发麻，有点冒冷汗。来踢馆的人很多，代表这些人不是同温层，也不是 say 好的，我根本不在乎你是不是站在我这一边，但是我今天提供了一个平台，不管你是来附和我，或是来踢馆来挑战我，我们有一个站在同一个平台对话的空间，这个舞台是在。那在台北、在彰化都办了，接下来听说在台中还有在往南还会再有这样的场次。我不敢说这些年轻人有这个机会之后出去他就喜欢上韩国瑜，但是他在这个场子他会知道一件事情：你就算是来挑战他的，你也可以好好把你的问题问完，你有表达你权力的机会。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国民党里面有一些声音会认为说韩市长的语言是跟年轻人比较近的？这个我自己在街头是做过实验的。大概2016年的时候，我还是TVBS 的政治记者，那时候韩国瑜还是北农的总经理。理论上来说，这是一个很冷门的职务。你不要说知不知道谁在当总经理，搞不好很多民众连有这个职务都不知道，说他是官方指派都不知道。但因为那时候他上了备询台，有秃子跟着月亮走这一连串的发言，我们到街头上到西门町去街访，我的政治组的主管跟我自己都非常的惊讶，年轻人是认得出韩国瑜是谁，而且还可以马上讲出他讲了哪些名言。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开始理解到说，哦，他的最大的亮点可能就是刚刚您举的那个，他是一个很有符号、很有类比发言，会很有亮点，用故事诠释事件的人，对，会有记忆点。但是同样的，我认为这个可以增加他的被记忆的程度，但是有没有办法马上连接到喜欢，这个中间还需要一点时间的验证啦。那至于这个张雅琴前辈，我想补充一下，他的发言如果是在政论节目上面的话，我觉得完全没有问题。但是今天他是在播报新闻，就我们有限的被教授的新闻常识来讲，作为新闻主播是不能有自己的主观意识掺杂在你播报新闻的过程当中的。不过他说他叫做说播点评新闻，但是你要看他把它放在哪一种类型里面。今天如果你把它归类在政论节目，那你的各种发言都没有问题。可是今天如果你是一个新闻频道，你是在报道一个新闻的时候，你掺入了太多的主观事实，是一个专业的表现吗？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号。好，我只是佩君对这个张雅琴小姐的相关的对，但是我最近也有中那个白白胖胖的的一枪，我补充一下白白胖胖这件事情，你不是汗臭就好，对，白白胖胖我不小心也会中也会中两枪的，中两枪 OK。我比较附和这个沈大佬的说法，我觉得民进党对白胖这件事情啊，我瞬间这个反应超级过度。昨天就有这个绿营的名嘴义愤填膺的说，除非你是他妈，不然你没有资格说他胖。蔡英文是郑文灿他妈吗？2008年的时候，胖周瑜的这个称号就是蔡英文主席封的。我们也常讲文灿要减肥啊，没什么问题啊。对，我在说胖周瑜是他封的。然后昨天我现场举这个例子的时候，就有人说，哎，不是，我们叫他胖周瑜，重点是放在足智多谋。那你胖这个字就是多余的啊。如果你要称赞他很聪明，你就叫他周瑜就好了。为什么你要加一个胖字？那显然就是你认为他的体型有讨论的空间嘛。那胖这个字，如果在你们过去的认知里面是一种拉近的彼此关系的一种亲密的可爱的封号，那你现在反应这么大，又会让我想到2014年的时候，连胜文哇不得了，被讲成这样子，正常人心理素质如果没他那么强，可能撑不过去啊。对，那时候有民进党的哪一位出来声援他，说大家不可以叫他神猪，这种超根本已经是人身攻击，这已经不是胖可爱的那种形容。那时候好像也没看到民进党有什么立场，所以我觉得他们现在对白胖反应这么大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OK， 小芳这部分你有没有什么回应？
哦，白白胖胖本人就是还好。其实老实讲，我觉得啦，这个因为韩粉在最近这一阵子啊，那包括在许多的留言下，或者是常常我们有评论啦，或者有文章下面对我们的攻击啊，这个绝对不输给白白胖胖这四个字的狠毒。我相信文家或者是我已经成精了，我没有感觉。对，我们是看了以后其实都没有什么感觉，所以白白胖胖这个字我倒是不认为说绿营应该要反应过度，但是我认为一个现象是必须要让大家知道的，是他在讲白白胖胖的隔一天，那蔡英文跟郑文灿旁边还站了个陈吉仲，他们去做什么？他们去做大农机的那个补助的那个补助的教育，政府要给他们一些补助。哎，我相信小男生哦，一定大概一辈子都希望去开那个大农机，过瘾过瘾，超级过瘾。你不要说是小男生了，连我自己都想到说，如果说可以爬上去，我觉得真的很酷的，真的是，因为它大概有一层楼那么高。如果说我们能够开那种车的话，我会觉得哇，超帅的。它那个地面感真的很特殊，非常特殊，玛莎拉蒂都没那么棒。所以我如果看到那样子的一个我会把它想成是像 Macy's 那个每年的 Thanksgiving 的那种，对，那个是真的，在国外也有这样子类似的这种大农机的这个游街。我个人会觉得我可能喜欢，我会觉得很好奇，会很想要知道。可是那一天你看到所有的媒体的报道，问蔡英文有提到大农机吗？没有，全部都在讲白白胖胖这四个字。所以我觉得现在韩国瑜，我一直觉得他很聪明啊，他一点都不傻啊，他一点也不笨，他是用这么轻巧的四个字白白胖胖就让你要补助8亿，是不是？哼，我让你这新闻效果完全看不见。那所以大家都会，因为记者一定会觉得，哎，怎么会讲白白胖胖？我去问那个站在身边正好白白胖胖的郑文灿，或者是他点到名的林佑昌啦，或者是黄伟哲啦，哎，人家说你白白胖胖，你有什么感觉？可是大家完全忽略，包括这些当事人，就是刚才国昌老师讲那个概念嘛，对，完全忽略了说大农机这个对于台湾来讲。要我们需要它，因为除了说是真正在农业上面可以给农民一些的帮助，给农业一些的帮助，而且这次的大农机还是用租任的方式哦，可以国家出钱租给你哦，对，它可以帮你负担，那个维持成本都降到最低，对，是我觉得很不容易，因为那一台有些800万，有些1000万，那个真的是相当贵的一个机器。一般的农民，你可能你用小农机的补助，那边也有8亿，那就够用，到现在大概差不多7.8亿。今天是最后一天，已经申请完了。那大农机的部分是给那种什么会社啦，什么什么那个就是像那种比较大的。所以这个对于台湾的农业来讲，我们要以农立国，或者是我们要提高所谓的那个粮食自给率，或者是我们要确保台湾未来的国家安全的话，大农机的政策其实是重要。但我觉得遗憾的是，我们全部都在讨论白白胖胖这个字，然后白白胖胖就一听到以后，我们这种人就会直接中枪倒地，所以就觉得心碎啊。我请问一下哈，是韩国瑜聪明呢，还是这些随着他去讨论白白胖胖的人蠢呢？我觉得总统当场的反应就是说，起码我没有像你一样睡到中午。我觉得如果这样就打住，我觉得可以。OK， 实际上就讲白白胖胖的人太多了嘛，都跟进了嘛。我觉得连韩国瑜当初讲出这四个字的时候，都没有预期到会讲那么多，讲那么久，后面有那么大的回响。是啊，所以是跟进的，所以是跟进的人笨啊。我觉得其实是因为他用的词实在太频繁，所以每个人都超有感，所以你可以看到那个脸书上面枪的人多，对，就是因为在网络上面，为什么大家都在讲这件事情？因为每一个人都很有感，所以你说这个事情是不是刻意说哎要去打这个白板？我觉得那个是自然的社会上面的。其实他用了一个很平凡的事，几乎每个人的生活经验都碰过白白胖胖的直接或间接的经验，所以就变成超有共鸣的啦。对，这也是韩国瑜的强项，他的确讲话超级有趣，有梗，很有梗。对对，这也是为什么这么多人会很快速的认识他，然后有对他有印象。那也因此他去年就选上了嘛，就的确没有看过这样的政治人物。但是他的问题是在于说，对你的用词其实非常能够让人很立即的收到那个效果，可是。问题就在于说，那你有没有料的问题？就是你不能跟我们路人甲、路人乙一样啊！我们每天在那边拉塞啊，所以开的很开心，国政善后团。可是你是必须要有深度的人嘛？
你必须要有料，因为你要带领的是一个整个国家，我可能带领的是我家那只狗而已啊。你要带领我们这么多人，你总是要有一些知识性，你的资质总该比我们好一点吧？可是你没有表现出你的资质比我们好的样子啊。那或许我们资质大家都一样，可是我们用功，你不用功，你不可以不用功。Okay. 你做总统就得用功，就是这样。Okay. 你不只要白白胖胖，你还要用功。好，就讲一个。所以是，实际讲那些话，文山伯啊，强强棍的拢听袂落去啦。真的，所以我们回到哈，魅力型领袖，我必须讲韩国瑜是不是领袖？是是。韩国瑜有没有魅力 ？Yes。哦，所以他是魅力型领袖，没有疑问。嗯、但问题是，小众的魅力型领袖还是大众的魅力型领袖？哦、关键在他如果市场基础的问题。他如果选举领先、啊、然后当选总统，他就是大众的魅力型领袖啊。我们以美国为例好了，这个那个 John F. Kennedy， 跟那个雷根，两个都是魅力型领袖啊，啊，那就套句有料没有料，甘乃迪有料啊，雷根大家都晓得比较没有料啊，比较没有料了。但是雷根就讲起来就好像 Uncle Next Door， 就邻居的 Uncle， 大叔叔，看起来可爱，看起来好玩。现在几十年后，现在美国历史学家的评价。雷根的排名恐怕还在甘乃迪不相上下哦，也许都有的时候还超前哦，所以有料没有料也很难讲啊。我跟你讲，我在捷运上，我看每一个人都在滑手机，只有我没有手机了。那我看他们在滑什么？我看他们滑的内容一点料都没有，所以没有料的人喜欢没有料的领袖，这又有什么奇怪呢？也不奇怪哈，可是我觉得。因为韩粉有一些，我觉得那个王定宇讲到一个，他说哈，这是符合中国的认知空间作战哈。是。那我把它谈细一点，就是事实上，因为韩粉他们的吸收知识的来源，今天如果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你吸收知识的来源是来自于我们节目，那你可能会听到很多不同的声音，但是他们的吸收所有讯息的来源是来自于一支穿云箭的 app。是来自于某个电视台的话，你觉得他会有什么样不同的想法？ Okay, 是，所以这个他所有的时间、他的世界、他的小宇宙都被韩天给占住了，所以他当然他发挥的就是你们不可以这样笑韩国瑜，韩国瑜哈、哦、他绝对不是蠢的，不是笨的啊、哦。那我们一定你越笑他，我越要挺他，所以这是人的一种情绪的反馈啊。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其实也是现在我们大家在谈呢、啊，所谓韩学家啊、我们大家每一天都在谈韩国瑜，我们。也必须了解，所以我从这一点我才认知到韩国瑜不蠢不笨，他其实是有心机。OK， 有心机的哈。我们要进下一段 VCR 之前，我做一个小结语了哈。这句话在今年的政治的大选里面，我文绉绉了，但是我希望朋友们多细心解读哈。爱默生在《处世之道》里面谈崇拜这件事情，他讲一句话，他说有两件事情让我最厌恶。一个是没有信仰的博才多学，学问非常好，但没有信仰；另外的是充满信仰的愚昧无知。两件事情，希望2020年总统大选不要发生。